这是谁的设计？爪托安在这儿，你是怎么想的，公所？我跟你们说过多少次了？张慧，我问你，你凭什么不让胸针送展？定制组的老师傅们为了这个胸针花了这么多心血，你现在说不送就不送，那这段时间他们的付出都白费了。他们爱付出是他们的事儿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高姐，麻烦你搞清楚状况，这里已经不是曾经的瑞华了，于池也不可能再帮你了。我倒要看看，你还有什么手段可以耍。哦，对了，穆总可是你的表姨呀，还是你想去你表姨那儿告状，求你的好表姨对你网开一面呢？我就真来帮了。高慧，禁止定制组的胸针参赛，谁给你的这个权利啊？你还把不把公司的高层放在眼里？穆总，请注意您的措辞，不要乱给人扣帽子。我这么做当然有我的理由。是吗？那好，我倒想听听是什么理由不允许这个作品参赛。我是为公司的利益着想。穆总久居职场，自然懂得如何保护公司的资源。这个设计稿的设计师既不属于凡思，也不属于凡思瑞华，凭什么拿公司的资源去捧外面的设计师？您说是吧？高慧小姐，你应该是没有摆正自己的位置。我才是这个公司的董事长，胸针能不能参赛是由我来决定的。不过你倒挺有自知之明的啊，明知道自己的设计比不上外边的设计师，所以你就故意阻拦优秀产品，是吧？另外，你别忘了，之前出现质量问题被退货的产品，也是出自你之手。我希望你把心思都放在自己的本职工作上面，潜心提高自己的设计水平，不要把你的精力都放在那些没有意义的事情上。如果下一季的新品我看不到让我亮眼的作品的话，那高慧小姐，你在珠宝设计界的路应该也走到尽头了吧？新一季的产品尽早落实，好好落实。表姨，谢谢你。你跟我还这么见外啊？高慧这样的人，还怕我收拾不了她？你这样当众维护我，不太好吧？大家当面不敢，但背地里会说你徇私，恐怕会让你的声誉受影响。我不想你为了我难做。没事，你放心吧，在我心里你是最重要的。高慧现在就是我手里的一颗棋子，我把她留在我手里，我让她难堪，还让她走不了。你等着吧，我会帮你们母女讨一个公道的。表姨，谢谢你为我做的一切。曾经，我也把讨伐吴小慈当作是人生最大的目标，甚至不惜利用自己的设计。结果呢，恨来恨去，连宝贵的设计能力都没有了。这一次，在帮雷总做胸针的过程中，我慢慢发现，单纯的把心思都放在设计上，是多么快乐的一件事。而且，妈妈经过治疗，已经在慢慢恢复了。
现在我只想和他一起好好生活下去，放下心里的仇恨，重拾初心，专心做回我爱的设计。所以，我希望表姨不要再为了我刻意去打压高慧了。本来我还想劝劝你，凡思瑞华首席设计师的位子还有办公室我都给你准备好了。这么看来，你是铁了心了。如果你真的是想帮我，就答应我一件事。现在，你已经是凡思瑞华的董事长了，请适可而止，不要再做那些伤害林董事长和于直的事了。毕竟，大家曾经也是一家人。姐，我是不是真的错怪你了？时光之轮在纽约的展出非常成功，恭喜你们啊，完成了一件伟大的作品。好，谢谢雷总的肯定。我还约了几位珠宝界的大师，就不跟你们多聊了，谢谢。那祝您一切顺利。好，再见。没想到我们真的成功了。是啊，虽然过程波折，但是没想到结果这么好，庆祝一下。你早就知道我们会那么顺利，还准备了酒，就是为了庆祝。干杯！高姐，很早之前我就已经喜欢你了，只是当时我知道你因为家庭的原因，不愿意触碰感情，所以我始终没有迈出那一步。后来，你遇到了于直，而且跟他走到了一起。说实话，我很难过，但同时我也为你高兴，因为我以为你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只是我没有想到于直把你伤得这么深。我很心痛，我想要给你一个家，给你美好的下半辈子。思成，你是一个很好很好的人，是一个很优秀的男人，你值得拥有一个最好的爱人。只不过，那个人不应该是我，应该是一个比我更优秀的女孩。而且，我现在没有心情去考虑感情上的事。对不起啊，高姐，给我一个机会，也是给你自己一个机会。你需要开始新的生活，你的生活应该是开心的、快乐的，而不是痛苦。当爱人变成爱过的人，当永恒不再属于我们，我只能苦笑应声。高姐，不去承认，多爱你只能自己忍。我想跟你谈一谈。当爱人变成爱过的人，命中注定原来不是我们。为何相爱过的人，非要爱成陌生人，才能证明
曾经爱多深。你今天来找我，到底想要说什么？你到底有没有帮穆子云去陷害瑞华？我曾经解释过，可是你已经先入为主的认定了这一切。既然不相信我，又何必再来问我？高姐，我从遇见你的那一刻起，我就选择完完全全的去相信你。甚至是这一刻，以至于未来的每一刻，我都想去相信你。所以你能告诉我，你和穆子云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吗？事实吗，于芷？你对我的信任已经没了，就像我们的对戒，失去的东西无法再找回来。所以，今天我说的再肯定，对你来说依然是不确定的。无论我是否参与过表姨的那些事，我和她之间的血缘关系是永远改变不了的，而这一点，在你心里会是一根永远拔不掉的刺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又何必再去接触对方，去伤害彼此呢？可是我……你对我的信任已经没了，就像我们的对戒，失去的东西无法再找回来。这样感觉会更协调。真好看。你看，哇，你画的真的是越来越好了。我觉得你很快会康复的。小杰。真的没想到，还能再见到妈妈捡起画笔做设计的一天。他的进步真的很大，不再像以前跟个小孩子一样。他现在不但能想起一些事情，而且还能说出很有逻辑的话。我想，这大概是解铃还需系铃人。也许，只有你才能治好他的病。不管怎么样，谢谢你。这些年，我亏欠你们母女的太多了。我很清楚，不管怎么弥补，都抹不掉这些年我对你们母女的伤害。我以前一直深陷在恨你的执念里，不过最近，我慢慢想通了。你确实做了很多错事，不过有些东西，不是说斩断就能斩断。无论我再怎么回避，在妈妈的记忆里，永远都放不下你。
你能这么想真好。小杰，我从来没有尽到一个做父亲的责任，我就不能奢望你真的把我当成你的父亲。但是毕竟我们有血缘关系，我希望你不要回避我给你们的补偿，好吗？血缘关系确实回避不了，就像你跟吴小慈和高慧的情感，还有血缘也一样没办法斩断。你说是吗？对，我不会骗你，我对不起你跟妈妈。但毕竟我和吴小慈也有20多年的感情，而且还有慧慧。我明白，我不想未来的人生里有这么多的怨恨。你回去跟吴小慈还有高慧好好过吧。妈妈已经在好转了，你心里也不用有负疚感。只有放下过去，才能有空间留给未来。小杰，谢谢你的宽容。莫子云，我那钱该给我了吧？你还真是啊，不知道认清楚自己的位置，前脚就败了自己家的公司，后脚就来找我这个仇人要钱，你也好意思啊？我本身就是个无赖。找你要钱是很正常的事儿。再说，你把我们家弄成现在这样，找你要钱都是轻的，一分钱都没有。行了，少跟我跟这儿装蒜了。你现在是公司的新老板，随随便便签个字儿就是个大数，还敢说你没钱？哎，再说。咱们现在还是夫妻呢，就你那些钱，有一半都是我的，知道吗？啊？你又在外面欠钱了？我已经找律师要跟你离婚了，你也别想着拿我当提款机用。穆子云，咱们现在不是还没离婚呢吗？啊，而且我也不打算离婚呢。是，我是在外头欠了钱，可那也是咱们夫妻的共同债务，不是吗？你有义务替我还这笔钱。行了，别废话，赶紧把钱给我打过来。休想！休想！我告诉你，木子，我可不怕把事儿给闹大。怎么着？要不一会儿当着你那下属的面，咱们把这账一笔一笔给算清楚了啊？行啊，那我就如你所愿，我这就把下属们叫进来，把你这个垃圾给我赶出去，你等着吧！你可想让我走，门儿都没有！告诉你，干什么呀你？走！表姨，表姨，小杰，表姨，你没事吧？不好意思啊，他们给你打电话了，本来我不想叫你来的，但是非要让我留联系人的电话，我也没有别人可以找，所以……别说这些了，伤到哪里了？给我看看。哦，没事儿。